啊，那过来来看到彰化市公所连续24年发放春节敬老礼金，今年哦总共有25,085位70岁以上涉及伫咧彰化市满6年的长者，会当领到6,000元的礼金。即届哦总共爱来发出到1,505,000，预计伫咧新历的1月28号，伫咧各地的办公室来发放。受到疫情的影响，市公所早就超前部署。除了有半数的时段选择转口做领取以外，若要领现金的，公所嘛要求各地的办公室爱来分散人流，避免着聚集做伙。小朋友跳着高坠舞蹈来参与气氛。在小朋友的表演了后，彰化市长林世贤是一一来向长辈奉茶，也来致敬今年的春节敬老礼金6,000元，感谢长辈对社会付出和奉献。哎呦，你食健康哦，谢谢谢谢，这红包给你表示尊敬啊吼，感谢你对社会奉献和付出哦吼，谢谢。受到武汉肺炎疫情的影响，发放敬老礼金恐惊会造成人潮的聚集。对此，林世贤表示，早在去年，市公所就已经实施直接把礼金汇入去长辈口袋的方式来发放，嘛已经有超过半数的敬老礼金都是直接转销。我们特别体认哈这些长者啊哈，所以我们早在去年就有超前部署，可以转账入他的户头。有超过一半的长者用转账的来领取这个敬老年金，所以这是超前部署所以那么呼吁村内较无一半的人会来领，已经减缓这个人潮的聚集，那呼吁里长要分散时段来发放才不会造成人群的聚集。林世贤强调，市公所的春节敬老礼金这项社会福利已经实施第24年。虽然公所的财政不是真充足，不过公所也是会节省其他的支出，继续做好各项社会福利。大众新闻，张先生，彰化采访报道。